是带着这句帮你排雷的小黑，我是何磊。有这样一部剧，能够让我哭到嘉陵江水位上涨；有愣根一部剧，在追完过后让我这里空空的；有那样一部剧，大结局都过去一周了，大兄弟们还是雷打不动嘞，来安利。对不起各位，我们来晚了，我们红着眼眶带着气魂向大家走来了。电视剧《奇魂》改编自日本同名漫画，虽然有很多人说那部剧后期拉胯，但是那个问题呢，见仁见智。对我们来说，它瑕不掩瑜。为什么那个说耶？莫着急，大兄弟们听我们慢慢摆。那部剧讲的是主角时光，为了买到四驱车，就去了爷爷家的阁楼寻宝。但就是那次的寻宝，让时光遇到了一个穿越了千年的奇魂楚莹。楚莹本是南梁围棋第一人，他爱棋成痴，却被小人所害，只能以死明志。时光答应帮楚莹实现寻找神之一手的那个愿望，而在和楚莹的相处之中，他也慢慢的爱上了围棋，为成为职业棋手而努力。如果单从故事梗概上来看呢，那就是部单纯的热血青春剧而已。但在那部剧里的每个角色都不是单薄的纸片人，而他们鲜活生动，有着自己的个性。他们的故事呢都很真实，就像是发生在我们身边，让我们被他们的情绪所主导。剧版《奇魂》保留了原著中小光初登场时候的人物设定，又将主角真正下棋的时间调整到了中学时期。那个改变让作为中学生的时光，在保留了自己少年意气的同时，也更能被没有原著基础的观众所接受，让他的成长过程更加的贴近现实。剧里连他其实并不是我们传统意义上的乖小孩，他调皮捣蛋，不爱学习，连检查都要找别人代写，还用假签名照糊弄小娃儿。他会在完全不了解职业棋手的难度之前都立下豪言壮语，决定了从今天开始努力成为一个职业棋手，也会为了想休学去道场学习和妈妈大吵一架，无论你做什么我也一定要去考这个试。但在他成为职业棋手的过程中呢，一直都在被外界的各种事情所影响。在刚进入道场的时候，他会因为在排行榜上垫底而丧失自信，如果身边有人退出也会动摇他的决心。好不容易熬出头要打定段赛了，只要定段赛出现都能当职业棋手啦。结果一来呀，都碰到一个搞他心态的对手，什么迟到陆文生庄大哥，简直是无所不用奇迹啊，还一直跟他逼逼，疯狂暗示你那把要输哦，然后他就输了。哎，其实这个真的很像很，因为我小时候就是那种精力不集中的那种，就很容易被这些影响。本来这件事情以外的东西给影响到，如果有人一直那种气势很嚣张的话，我有可能会被别人唬住。你就是时光本官，早年间小时候是，哎，现在我不怕了，我已经蜕变了，对不起，吓死我。再加上连跪几局，他呀就心态爆炸，再次丧失了自信。我今天肯定过不了了，我已经猜到结局了，我都两连败了，我拿什么出现？过不了，过不了，过不了，明年再说。看了上帝视角的我，当时真的炸惨了，还跑去跟我基友吐槽，我觉得真的时光不适合学围棋，他怎么这么浮躁啊？作为过来人的我，都真的很想扯到他的耳朵，还有你心态不稳，下棋不狠呐，兄弟。卖道理我都懂，我就是控制不住。虽然看到起很生气，但是那样的时光相比那些金手指大开的主角呀，更加的真实，更能让人产生共鸣。毕竟没有人是天生完美的。那如果有一定不是我，对对对，那如果有肯定不是我，我小时候就是时光本光了。所以啊，在我们看到时光一点一点的改正国人的不足，努力成长的时候，真的有一种吾家大儿已长成的感觉呀。这部剧除了能让我们对时光的成长产生共鸣以外呀，它还将重点放在了角色间的情感羁绊和塑造角色群像上。我们能记得每一个人的名字和长相，也能记得在他们身上发生的各种事。每一个角色都像是在我们身边真实存在着的人，我们能在他们的身上找到我们熟悉的影子。比如因为高考只能被迫暂别围棋和社团活动的无敌，比如说着围棋垃圾但听到有人侮辱围棋就会在他头上来个爆扣的何佳佳，比如和时光吵架之后抹不开面子别别溜溜的谷雨，还比如经常在下课时打回马枪突袭看起来凶巴巴其实对学生特别好的大老师等等等等。他们和作为主角的时光共同成长，互相影响。作为时光的命定对手余亮，他的父亲是世界冠军，而他也因为高超的棋艺被人们称为天才神童。但余亮在拥有楚莹外挂的时光面前呢，连输了两局，那两次的失败几乎完全摧毁了他的自信。于是呀，他去韩国学习，期盼自己能迅速成长起来，拥有战胜时光的能力。余亮对于围棋的
的坚持和热爱也在影响着时光，他们互相追逐，共同进步。虽然每次在别人面前提到对方的时候都是别别扭扭的，但是我们能够晓得他们在彼此的成长过程中不仅是命定的对手，更是最了解对方的挚友。而这位把时光领进围棋大门的师傅楚莹，在遇见时光之前，他人生的全部意义都只有围棋。他因为高超的棋艺被君王赏识，也因此被君王和同僚忌惮，哪怕因为下棋背上污名，以灵体的形式穿越千年，但还是没有改变他对围棋的热爱。甚至在自己的下棋提议被时光拒绝的时候，还会哭唧唧，然后与他相连的时光就会恶心心。一个爱棋如命的楚莹，在时光提出要国人下棋，他只能旁观的时候，还是会尊重时光的决定。他会陪着时光一起笑，一起闹，一起练棋，还会在时光被质疑的时候帮时光打抱不平。小光下围棋的天赋是你们的百倍千倍，他将来一定会成为最厉害的棋手。执念是寻找到所有棋手的终极梦想，神之一手。而能让他最接近神之一手的人，就是和他旗鼓相当的对手于亮的父亲于小阳。之前我们讲到于小阳他是世界冠军，他被各种的头衔围绕着，他害怕突破，害怕改变，害怕会丢掉已有的光环。他像一个没得感情的下棋机器，连面对儿子于亮都没得啥子表情，每天回到家就知道说你啷个又输棋了，你我的儿子你竟然会输棋的感觉。对，而且他就是一直想要于亮沉浸在围棋的范围里面，就是在他输了之后想拼拼图改善一下心情，他回他你怎么没有复盘啊，我不想有一个这样的父亲。然后那两个围棋界的顶尖人物因为一局命定的棋局与自己达成了和解。在与楚莹的对局中，于小阳发现了自己被困在了自己画下的牢笼里，不敢突破，忘记了围棋是自由的。下完棋的他虽然输了，但是他学会了改变，他不再是那个下棋机器，开始了自己幸福的退休生活。我们一家三口到郊外去转一转。赢了这盘棋的楚莹没有找到神之一手，但是他却忽然觉得神之一手没有那么重要了，因为他觉得自己和时光共同经历的岁月是比神之一手更宝贵的东西。当楚莹不再执着于神之一手的时候，作为旁观者的时光却在赛后复盘中发现了一步可以逆转全局的一步棋。正常人都会觉得黑棋应该在这补断，对不对？黑棋也确实是这么下的，可是如果他不在这补断，在脚上点一个的话，那不就比实战中便宜半步多吗？而这步棋就是楚莹寻求多年的神之一手。这个时候的时光简直要被自己的机智折服了，但他并不知道了却了心愿的楚莹会从他的身边消失。对于时光来说，楚莹亦师亦友。楚莹带他进入围棋这扇门，他烦恼过也怨过，但终究是感激的。他会在网上以楚莹的名义注册账号，满足楚莹想要下棋的愿望，做他的手，也会将楚莹账号的个性签名写成你是我的眼。在围棋里，眼就是命，有眼才能活。他还跟楚莹承诺，我要让楚莹的名字传遍大江南北，让你成为真正的棋王。正因为这样，在楚莹离开后，时光始终无法面对没有楚莹的围棋。他会把自己关在房间不吃不喝，会闷在家头打游戏自暴自弃。在他最困顿最沮丧的时候，他的朋友们给了他再次振作起来的勇气。而他在梦中和另一个自己的对话也让他明白了，楚莹虽然消失了，但他的痕迹会一直存在在他的棋里。北斗杯预选赛啊，成为了时光的复出局。在这一场棋中，时光发现自己不能一味地模仿楚莹的风格，而是应该求变。当他下出新风格的第一步棋时，他和楚莹的棋魂融为一体。我们一起下吧。就是最好的围棋。我们之所以喜欢那部剧啊，是因为那部剧中刻画的情感很细腻，无论是友情、亲情还是师生情，都是那种你追了剧就会抱着餐巾纸哭唧唧的那种。不管你是第几遍刷那部剧，看到楚莹一出现都还是想哭。我真的好想陪着时光一起去蓝音寺去求佛，求那个佛祖把楚莹还给我。我在佛前苦苦求了几千年。那部剧里的每一个角色呢，都有着他们各自的闪光点，他们有不同的性格，也有不同的故事，但相同的是，他们都对围棋投入了自己满腔的激情和热爱，而这份热爱传递了千年，是年幼的时光站在高处给楚莹打的那把横跨古今皆不变的伞，是剧中需要两个人才能够下的棋，是不管能否被看见，对围棋都能一如既往的尊敬，是这一路以来观众和主角一起见到的点点滴滴。故事止步于方圆事，但热爱并不止步于此。一方一圆
人，正如棋子和棋盘，纵横之间蕴含着方圆宇宙，蕴含着万千可能。泪水与热血，拼搏与坚持，也传递给了身处于宇宙中作为观众的我们。我们被角色之间的羁绊所感动，也被他们拼搏的热情所振奋。这才是棋魂传递给我们的精神，他用热爱唤起热爱，让传奇引领下一个传奇，传承不息，热爱不止，这才是棋中之魂。